啊，稀巴了！稀巴，你们两个 DM 又来搞什么？搞恐怖袭击啊？哭呢，教练？还哭？哭在找你们，还在找哭？找。小妹妹们又开始了，又踹我车，你们怎么一天到晚那么多脾气啊？回来！哎呀，等下腿都给你们摔断去。小白，你看那里有香蕉，快去找香蕉。在哪里？去陪他去找。有呢？香蕉呢？香蕉呢？快回来！我要回去了。哎呀，回去干什么？快点上背，教练带你们去喝猪猪奶茶，快点上来。哎呀，走了走了，等下你冲吊射了，妈妈怪我哦。